些根本就不是这个行业的人，但是也不知道为什么就非想来讲脱口秀，啊，可能这个人大家也认识，让我们欢迎李雪琴。大家好，我是李雪琴。没了。我说实在的，我想回家了，这个地方太让人紧张了。虽然说整的五颜六色的，但都是不怀好意的色彩缤纷。我做短视频很长时间了，然后我就想着我还能干啥，最后就选择了脱口秀，我就想尝试一下，我也不知道我能不能说好。他的喜剧天赋是完全 OK 的，但是雪琴有一种什么感觉呢？他没有活力。如果他在台上能够稍微放松一点，我觉得效果会非常的好。就那个赛制一说完，姜子浩、赵又成，然后就说我们选你吧。我说为啥？因为我最弱嘛。我说这帮人真是太狗了。我今年的目标就是我一会儿说的话能有人笑就行。李雪琴加油。让我们欢迎李雪琴。大家好，我是李雪琴。我是一个网红，我这是我这辈子第一次说脱口秀，所以你们不要对我有什么期待。另一方面就是我在这等太长时间了，我一直想上厕所，我现在马上就要憋不住了。所以如果一会儿我讲的非常混乱的话，希望大家多多包涵，因为我现在所有的精力都在控制另一件事情。我说实话，我今天站在这儿我特别难受。本来我咋想的，说咱也不会说脱口秀吧，到这丢人现眼，我讲点我知道的吧，我给大家讲讲怎么当网红。我就寻思，你说谁会比我有经验呢？我到这会儿我就给你们讲直播带货，谁会比我懂呢？然后到这一看，早是罗永浩老师。哎呀，我觉得很多人就质疑我说，你是一个做搞笑视频的，你怎么来说脱口秀？他们不懂，做搞笑视频和说脱口秀之间的联系是非常非常非常密切的。密切到啥程度呢？我毫不夸张地说吧，我觉得我们做搞笑视频的人是全世界最希望脱口秀这个行业发扬光大的人。真的，要不然我们都不知道上哪儿去抄段子。我就这么说吧，谢谢。以后会多抄的，以后多抄小伙儿段子啊。我就这么说吧，一个脱口秀演员每年的产量大概可以养活八个搞笑视频博主。所以我来的时候，我的小伙伴们都特别激动，李雪琴你抓住机会，那儿有50个脱口秀演员免费。所以我这次主要就是来上货的，希望这个给一个，希望接下来的选手们啊都好好表演，如果你表演得好，你的段子就有机会出现在热门视频上，100多万点赞，但是表演者不是你。一提到网红吧，大家印象都特别不好。哎，但是我是网红界的一股清流啊，清流。一提到别的网红炒作整容我就不一样啊，一提到我李雪琴低俗。很多人吧还觉得网红没有文化，学历低，一开始大家也是这么看我的，因为我做搞笑视频的嘛。后来网友就感觉自己被骗了，因为他们发现我是北大毕业的。啊，绑的就是这个啊。他们发现我是北大毕业之后，马上就开始说李雪琴装疯卖傻。我跟你们说，这是我这辈子最讨厌的评价，特别讨厌。为什么呢？你们想想啊，一个人说你装疯卖傻，他最基础的前提是什么？他觉得你又疯又傻。我天，你要不说我还以为我是幽默呢。就是关于上北大这个事儿啊，太多人质疑我了。每次我直播啊，都有人说李雪琴你真是北大的吗？我说是啊。那你这样怎么能上北大呢？哎，我说我这样怎么能上北大？就我这样，我但凡正常一点儿，我长得好看一点儿，我都上不去北大。
效果拉满，真好。有一次就把我逼急了，我是气坏了，我说啊，北大不是我自己考上的，我爸花钱了。这个时候他们开始质疑另一个问题了，你爸是干啥的这么有钱？我说啊，我爸倒腾西北风，从俺们东北往东南沿海地区倒腾，那地方东那玩意儿东北产能过剩，南方没有，我爸一年挣老鼻子钱了，现在所有人都觉得我家是干风力发电的。李雪琴，铁岭风电小公主，家里全是大风车。我们做网红平时要直播嘛，大家都知道直播间里都有大哥给你打赏，谢谢大哥，知道吧？我们直播间里也有一位大哥叫人海浮沉，每次我直播呀他都给我刷礼物，哇哇刷呀，还给我留言呢，类似于啊，美女真漂亮呀，美女多大了，美女有对象吗，找对象什么标准呀。一开始我觉得啊，这大哥好像对我有意思，我就偷偷的去私信了他，然后我发现人海浮沉是我爸。但是我感觉啊，这事儿不能赖我，你叫什么人海浮沉呢，你起码你叫个往事随风，咱家还有大风车，我上哪能认出来你，对不对？但我觉得这个事儿我爸应该向我妈学习，我妈的名字通俗易懂，李雪琴的妈妈。我妈真太支持我做这项工作了，我一直播她就去我的直播间里给我留言，她觉得自己人气不够啊，她要带着我的七大姑八大姨都去留言，留言的主要内容就是主播今天发红包吗。我真特别感动，我觉得真的当所有人只关心你飞得高不高的时候，只有你的亲人关心你直播间发不发红包。这个段子是我抄护栏老师的，谢谢他。听出来了，哎，我没说完呢，啊，没说完呢，哎、完了，这节奏给我打乱了啊！什么都没有发生啊，什么都没有发生啊！哎呀，完了，这不会说了啊！就是最后有，其实大家对网红的印象普遍都不好啊。我每次出去自我介绍，我说大家好，我是李雪琴，我是一个网红，底下哄堂大笑。我就每次我都很好奇，说你们笑什么呢？终于有一次我问了，他们说李雪琴，我觉得你特别幽默。你说你自己是网红，你还会自嘲呢？对，我也不好意思说我其实是炫耀，但从那以后我就更喜欢说我是一个网红了，因为我觉得这可能是我仅有的幽默了。谢谢大家，我是李雪琴。谢谢李雪琴。雪琴呐，其实停在开始那个比较好。不，但我最后我有一个价值观，我是吧？嗨、怎么就是我们有请。初代网红罗永浩老师给你的晚辈点评一下呢，就是想要红的长久呢。这个我有一点发言权啊，我先说咱俩的问题。嗯，咱俩问题虽然咱们俩都给了灯，但我觉得你那个灯是很廉价的，因为他说了一句拍效果马屁的时候你给的灯。这个没有没有，我是在那个提到效果之前拍的。不是，真的绝对不是，张老师可以作证。对，来，咱们来，不要争，我们来看一下回放。看，果然是在提到效果之前。是。这个我后期我还控制不了了，这有什么争？真的，要不然我们都不知道上哪儿去抄段子。我就这么说吧，谢谢。以后会多抄的，以后多抄笑果段子啊。但是你不知道他们就是有名的脱口秀演员被抄个段子呢还没什么，他还能去说两句。很多、这个、我们你作为主人是不是应该说回张雪琴了？没有，我给你解释一下这个。我一定对啊，李雪琴，哎呀，张雨绮，对不起，李雪琴，太不体面了。我错了。这段也可以剪掉。我再来一遍。哎，你作为主人是不是该说回李雪琴了？我刚刚一直都在说李雪琴，因为我很感动啊。李雪琴作为外人帮我们脱口秀行业说话，也不是帮我们公司了。因为网红朋友们呢抄一些节目播出过的段子还有的申诉，他们现在很损，有的人带着录音笔到我们剧场里去录音，
就是录一些线下的段子，从来也没有播过，然后他回去拍成段子发到什么那些平台上，怪不得票房那么好。是，都很多都是这些网红都来了，是吧？对，所以哎呀，但是我们也没有什么手段能保护自己。好，那雪琴获得了两个灯，那我们就要进入抢麦环节，有谁要挑战李雪琴？开始。